哭死我，哭死我，大仔呀，我个唱落去啊，唔则被挂。你这东西，我故意玩弄这边啊，哎呦，故意玩弄钉子啊，你瞧你。你瞧你呢！黄龙就是郭黄龙，对大叔园的气候毫无了解，也敢来大叔园？幸亏被你发现，那无只这两个人就一命呜呼哀哉。饮酒，饮酒了。以你的经验，即阵不妨说爱多救这贵境。最快也要昨天。所以讲，平时若无接触炖牛，遇上这种的情况就会饿死咯。以物求物，积安水，每一个人拢应该有这种的观念。有这种观念无几个，其实人生短暂，世事注定，有万全的准备，也未必能长年百岁。这是消极的思想，你怎会存在呢？我无想要使我的人生变得太复杂。饮，望完这个小阿头，好像比一般小海成熟，灵活力强，先天的资质比一般海童来得高，而且性格热烈，就真纯真的小海，咱应该将顶一代小分功夫栽嘛，这是十年、二十年以后的事情，未有丢谬啊！哈哈哈！你运用得真紧，破星大叔，你有答应过我，你将这个孩童无用成人，这是你我共同的责任。如果有一天我死了，你爱担起这个责任吗？说龙，这不是你平时的武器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无什么，我早休困了。现在叫心事，杨坚把苏龙已经气焰归位，我这边说着你来这场无意义的争斗。来穷气，哈哈哈哈哈！在日出之前，你将我杀了，见到就穷气；我杀了你，也一样穷气。如果再别笑，那明年再来。快激牛吗？不错，好。英雄总是脱离不了身，只是一波江湖无情敌。再不良剑你沉死。是被人抓了，见死不救。
哦，说龙，我为九错八球。哦，到底是他心什么事情？对秋龙造龙，你要站在那冲什么？是不是意犹未尽？刚才一张说平时的记住，我哪有这种能力？别胡思乱想，饮酒吧。